我相信他说的永远。我只想要回到你身边。你可不可以跟我讲话，告诉我你是谁？你告诉我，你是真的爱他吗？可是为什么每次吵架我都要先退让啊？你也知道我这人啊，我怎么可能让男人这么轻松过关？你是一个开心的男人，会有一天我们都消失了，要如何才能找得到存在的证明？他因为可怜我就骗我，是真的爱他吗？我只是想用我自己的方式去爱。我活得越来越像在演戏了。手牵手就这么简单。你觉得你没有爱上我？你放手！我不想你！有这么激动，有激情。